朱芳雨再度出手，签下莱多后，杜锋另有两大争冠强援已在路上。目前常规赛第二阶段正在长春赛区进行的如火如荼，各支球队也已经进入了白热化的一个争夺阶段。各队随着外援的到队，整体的实力已经达到了一个定型，联盟中的争冠的形势也基本上浮出了水面。包括了你像辽宁，包括广厦这些球队，也都是已经逐渐把自己的一些争冠实力都已经打了出来。同样对于卫冕冠军也是过去的三连冠的霸主广东队来说，近期成绩也有所反弹了。我们这支球队连续给拿到了两连胜之后，也是在积分榜上有了一定的回升，让自己的排名得到了进一步的巩固。接下来的两场比赛，球队将会分别打吉林和通西，这两场比赛拿下的难度也都不是很大。而且在近期对于宏远队来说，最大的利好消息就是球队已经根据多位国内媒体人爆料，已经签下了后卫莱多。莱多这名外援此前在咱们 CBA 赛场上曾经单场拿过三双，此前在意大利的意甲联赛也曾经拿过得分王这样一个称号，可以说这是一个得分能力、得分手段非常全面、技术能力特别出众的一位外援。他的到来将会很好的组织串联起整个广东队的一个后卫线，而且能够给球队目前后卫线的人员短缺而带来极大的一个轮转上的一个弥补。常规赛第二阶段以来，我们知道张浩佳他的赛季报销，再加上赵睿的离队，使得广东队他的后卫线上的人员轮转看上去捉襟见肘，这就使得广东队目前杜锋确实在后卫线上的一些人员搭配是完全人手不够用的。眼下莱多的到来很显然是要能够给球队去解决这样一个燃眉之急，但是你的阵容跟辽宁队相比的话，你也是达不到人家那个档次的。所以说广东队现有的人员上还需要持续性的补强。而事实证明朱芳雨不鸣则已一鸣惊人，他近期也是一直没有闲着，能够成功的运作拿下了莱多之后，就能够看出朱芳雨这个人，他此前看似风平浪静，实际上底下也是暗流涌动，直到外援运作地差不多了，来到国内隔离，可能才会放出一定的消息来。所以说我们不排除目前朱芳雨还会继续运作其他外援加盟的一些可能性。而近期对于宏远队来说也是连收好消息，首先第一个好消息，目前可以确定的是，根据广东男篮的跟队记者他在近期进行一个线上连线的时候，他也带来这个好消息，关于回答赵睿何时回归的一个消息的时候，他也表示快了，也就意味着赵睿归队已经进入了一个倒计时的阶段。其次我们也知道球队的功勋外援马上近期也是一直在积极的康复之中，按照计划来看的话，一月底按照他此前的一个计划，他就能够回到球队去达到一个比赛的状态了。理论上来讲，按照这个时间来看的话，他是能够赶得上三月份的第三阶段常规赛的。他如果说理想的话，是二月份能够回到球队，还有一个月的时间跟球队磨合一下，三月份打成为在第三阶段也是理论上来得及的。而且马上近期的训练，我们看到他发的一些照片视频，他都是在穿着宏远队的球衣在训练的，这就能够看出他跟宏远队的感情是很深的。而且广东队本赛季你想要去争冠的话，说实话你仅靠着莱多和威姆斯两个外援，目前来看还是跟辽宁队有一定差距的。如果说马上的回归，他能够真的达到一个康复状态，第三阶段跟他签下一个短合同回到球队之后，这个薪水也不会超额，所以说就使得广东队你是具备了同时拥有三外援的可能性的。在你签上了三外援的时候，广东队他的火力就真的是达到一个全开的鼎盛时代，伴随着马上伴随着赵睿这两个拥有着此前辽宁队克星的人物能够火线的驰援的话，这对于广东队来说，拥有着三外援的广东队将会跟辽宁队是好好的掰一掰手腕了。